啦，阿妹啊，侬好，侬好，侬身体好吧？好个好个，侬慢点啊，慢点，慢点。今朝哥哥得是个日子啊，我是一定要回家的。是哦，是哦，阿姐，侬看，现在芳华一剧团都变成越剧员了。是啊，越来越好了，好啊，越来越好了。侬我还记得吧？一曲五军一个，一月年老上午10点52分。山上上海开往福州的第53次列车起的声响起，从此福州就是我们的家了。我们回家了，回家了，回家了，回家老师了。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军儿来了！老师啊，舅啊，哎呀，舅啊，拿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！屋里向准备了热粥，来来来，快到屋里向，快走！好，回家了，回家了。哎呦，小慢慢走啊！哦，好，舅啊！哎呦，小姑娘，我回家了。刚才这2位演员扮演的，就是当年和我的老师尹桂芳从上海到福建支援前线的老师们。他们把青春都献给了芳华这个家。今天，他们都回家了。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老师们回家。今早起来出了人，全为黎明起家。哎呦，黎明，好久不见！姐，好久不见。哎呀，真是难得。观众朋友们，这是我的老搭档黎明。还有呢，这是我从小一起长大的老同学娟。黎明，欢迎回来。是，今天是老先生100岁的生日，芳华是我的娘家，我是肯定要回来的。对，老师们都回来了。是。哦，等一下，我们再等一等，赵志刚师兄也很快就要到了。哦，周师兄也来了。我来了。哦，哎，师哥。师妹好。师哥好。哎，我怎么能不来呢？我也回家了。对，芳华是我的家，也是所有尹派人的家。师哥讲得对。哎，你们看，老师塑造过的人物们也回家了。我与他最得应
为得胜，莫非就是杨家门？待我上前把门推，为什么今天怕是门关紧？耳听那边无声响，不见娘子王妃心。我把话语只藏在个长巷内可分明。哎呀，敞开高来看不见。哦，有了，眼看石头看得清。横水巨魔向内望，只见一间小草房，小小香台草上把泼墨浇一分两旁，三枝清香炉中插，荤素菜肴做上房。第碗把香红灯天堂哟，第二碗有见鱼儿破冰香，第三碗香上蘑菇灯头腐，第四碗白菜香干炒千张，第五碗姜烧葡萄蓉鱼蓉，第六碗酱鱼花椒在花上，大碗一碗举一杯，桌上花枝玉裳。哎呀，看起来姑说为我做30年，关下娘子情长。四九大路。
心，千里奔波都是因。告诉他已经定下令，挖机工程最看自策力。告诉他这得光复后山保生存。一里呀，我与你花开并蒂哟，不想你，你不
年风里去，雨里来，好似想到终成态，谁尽把眼切尽亏。了尽他心苍苍，于今云真难得。那小姐每夜到花园上片，恰看定你就是个人。我就在他府十环相旁，看他一回，岂不是好啊？耳听焦虑，son不更哟，与父曾哟满外地，我这里写作前生情不移，分强变成儿仔细听，愿我万不见小姐到花园，我乃到生于是千转难同生，我只得在他府十环内心明白，等我那细细真真
把这阡陌放成阿去。3月来，里头里兄把亲聚，每早见聚远难寻。从此我思索无尽，无心开，三餐错完来下去，趁我所在去妈妈，也得人怨我恨于盘中有情无此所，一颦相思铭记呀心。像这样的好书，老爷却不许我读。我今天偏要读他一部伤夸呀，四杂多变，几时乃能细想？千苗子，现长生。清新能是一家毛衣，身经更比张生啊子，太保娘身不由己，全在此。待女得亲外梦语，苦几时？谁不爱阳光灿烂成一花？谁不爱锦绣万里好山？真为了东风浩荡陈欢笑，面对这千种艰险不自难，真为了祖国解放同声照大地，愿将真欢向眼前传三传。不为祖国生，不为革命仗，我为共产自
曾经塑造过的最经典的舞台艺术形象。但是大家知道吗？太先生一生共主演过270多本大戏，放在当今那是根本无可想象的。看着满台栩栩生辉、风流潇洒的人物里，大家有没有发现他有一个共性？那就是以太先生为代表的，创建了粤剧女小生为特点的艺术巅峰。粤剧界也有10生9影这么一说。当然，粤剧影派不只有女小生，还有我们的粤剧王子，了不起的男宝贝，有请赵师兄。师妹好。师兄好。师兄，就是我们观众朋友们都知道，我们的太先生，观众都叫他人民的艺术家，粤剧的皇帝。那么师哥，你的王子的称谓是怎么来的？也是拜托尹桂芳老师，因为有了粤剧皇帝，才会有王子，而且我演过很多王子的戏，其中就有尹桂芳老师最著名的《沙漠王子》。我想《沙漠王子》是我们芳华粤剧团建团的第一个剧目，已经在剧坛，特别在粤剧界是广为流畅。记得在80年代，尹小芳老师就因为演出了《沙漠王子》，在上海连着爆满3个月，盛况空前，这真的是尹派的伟大之处。我呢也是仰仗于尹桂芳老师尹派的影响力，让我演了一部电视连续剧《沙漠王子》，一下子在全国各地大家都说，哎，有一个粤剧的王子，所以我内心也是充满了感激和感恩。而且我想现在的众多的尹派弟子必须要唱、必须要学的就是我们的《沙漠王子》。那么我想今天我还想说一句话，就是我特别感动的，就是一代芳华人带给我们的感动。确实1959年的一声汽笛声，很多的芳华人来到了福建，他们放弃了很多，牺牲了很多，他们这种精神让我们感动。所以在此我也要向所有的芳华的前辈们表达我的致敬。谢谢师兄。因为今年也是芳华入闽60周年，确实我记得40周年我也是来到芳华，60年又来，这种感慨更深。而且现在的芳华那么美丽，我也特别激动。那我就唱一段《沙漠王子》算命。顺便告诉大家，我们的王子不光唱过了王子，还唱过老大子。有请赵师兄。我一段还没唱，他已经第2段给我报幕了。好，先把《沙漠王子》算命送给大家，谢谢。随风景儿
心悲催，自己的命儿我自己做，天命所藏是我心爱人，可叹我与我不小径，王子的命儿，你听仔细。他是从眉清目秀、聪明灵儿。王公好子弟，父母忠烈是珍宝，全国牛背做表好听。牛背上沙漠王子是故事，千载万世永不移。真王才子不怀梦，谁知平平风不起，愿打半边找不赢，一家归从不分离。思娘忠心是王子，他从宝剑之下到这局，光阴流水用一个一季过去一季，王子人到17岁，身黑飘啊谁看父义之中，与公子。公子的芳里娇溢站在芳华的舞台上，唱了《沙漠王子》，我觉得特别的感动。真的，今天我想所有的芳华人，我们都会感动。尹桂芳先生演过很多的古装戏，也演过很多的，包括外国戏、历史剧、现代剧、时装剧呢。是尹桂芳先生非常典型的一个
呈现方式。我记得1985年，我当时就是演过尹桂芳老师的《浪荡子》，这出《探钟点》也让我拿到了全国电视大奖赛的1等奖。所以我想今天也要把一首尹老师的《浪荡子·探钟点》送给大家，谢谢。耳听灯，一走，从深沟起我浪子。是一个好儿童，大院子中一团绿，并没有相公，从我们的举风情，结成了一对鸾凤婚姻生活若不就息息相泪，难以永。想到一切的彼此，我泪相依，并永恒。谢谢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
为我量身定制的一出戏，描写福建著名词人柳永寄予一生、患有沉浮的人生变迁感悟，具有极高的文学品格和文化品味。离开了老师的帮助，柳永的创牌对我是一次艰辛的考验。但是我的老师尹桂芳，他不拘泥人物的行当与类型的约束，勇于尝试各种题材与角色。他对戏曲革新投入的精神，一直在影响着我，鼓励着我，不辞艰辛，沿着老师的艺术道路继续前进。该剧曾获得第10届中国艺术节文华剧目奖、第24届上海白玉兰戏剧表演艺术奖主角奖和第27届中国戏剧梅花奖。哎呀，你不要哭了，刘七公子快到了，你快去准备准备。
老影迷们形容，太先生所饰演的信陵君是那么的气度非凡，这更是让我遗憾未能亲眼目睹太先生所塑造的人物形象。1959年，太先生率领全团人员支援前线，来到福建。同年，也就在大年初一，太先生演出的第一个剧目便是《信陵君》。岁月轮转，60年后的今天，芳华青年一代在老一辈的协助下，复排了这部入影第一剧《信陵君》。
是福建著名剧作家陈寅恪先生入选中国当代10大悲剧的作品，曾被选为建国10周年献礼剧目，被周恩来总理亲自指定拍摄电影。尹慧芳先生曾将该剧移植为粤剧《父子恨》，尹小芳先生也在浙江演出这个剧目，均引起极大反响。新党成名之后，既传统又现代，它充满了探索性，处处体现编剧手法的严谨和导演构思的精妙，以新手法捏合老传统，既填补了前辈们因为缺失的形象记录，也让我的艺术积累得到了完整而充分的展示。2019年，我以剧中
才草碰到并配靠，
好千古遗恨往前。芳华入伍后，我的老师尹桂芳于1960年和编剧程漫及导演王艳霞一起，根据他早年演出的手抄本，重新整理排演《盘妻锁妻》。这一版本的《盘妻锁妻》获得巨大成功，该剧不仅成为了芳华的经典保留剧目，更是当下所有同名剧目演出版本。《盘妻锁妻》堪称一本影派艺术的教科书，在唱腔上涵盖了影派几乎所有的唱腔摆式，在表演上更是达到了影派艺术表演的巅峰。1960年底，芳华越剧团携《盘妻锁妻》等剧赴上海、南京等地演出，常常爆满，再次引起轰动。我在做学生的时候，老师尹桂芳为我排演的第一本大戏就是《盘妻锁妻》，它是一座每个影派弟子都必须攀登的高山。
何必客气？喏，我对他迎啊亲礼，他总是何必客气？我这等困心，哎呀内情，慢慢在他家讨里。娘子，请来见礼。家母长礼，母亲也罢。请坐。随便坐吧。娘子，此言差矣。人在交往，总有礼节。以我虽是夫妻，理该相敬之礼。以我举头四所，通达礼仪。今年怎么连个道理都不讲吗？是此，举轻重见也礼仪。哦哟，有礼奉啊，有礼奉啊！娘子，请坐。动手。素日不见样子，不知有体苦饮食的苦好，仰望可听是话。前天不养，不劳操心。因为我想请我来到花园，不知有无见驾？娘子，我看你总是读书文中，只怕要门出病来。看着你丹桂飘香，明月皎洁，故而特别潇洒，请娘子前来散散心啊！娘子，请允许。你不是少子母，不以旧的梦是。不知为以后要事，既不要事，我要为忘去了。娘子，你我虽是夫妻，却也难得聚谈。今日机遇到此，又何必急于为忙？还请娘子再坐片刻。请。娘子，你时来我家已有生意，我看你总是愁眉不作，不知有何心事啊？我哪有什么心
是财不在，不过不忘有意，亲娘子听了。
同演绎的那版《寒溪所期》合体。今天，李金凤老师就站在我和李颖的中间。李老师，你能不能跟我们聊一聊当年你和老师演戏的那个情形？好吧，李老师，感谢你。当时跟蔡先生一起创造了这个《寒溪所期》，观众朋友们是非常非常喜欢的，是不是？是。谢谢李老师，谢谢蔡先生。各位来宾，你们好。刚才王俊安跟李明已经讲过了，我就是芳华艺剧团的李金凤。那么就是我呢，1950年尹桂芳团长创建芳华的时候，我就是参加了。这时候我才16岁，在尹桂芳团长的带领下，我们全体同志，包括我受到尹团长的提议和栽培，我们呢演出了很多剧目。这里面呢，比如讲有那个经典剧目我讲一讲，比如说讲尹桂芳团长参加那个华东汇演，他创造了去年得了1等奖。还有呢，55年我们宝月与黛月也是经典剧目。接下来是秦有月、新领军，还有就是《寒溪所期》，还有最后的《红楼梦》。那么这些节目呢，就是说，无论在上海啊，或者在全国巡回演出，都是得到了专家和那个同行的高度的赞扬和好评的，特别是得到了广大观众的热烈的爱戴和称赞。李老师，只要有这些戏在，老师他没有离开过我们，他永远在我们的心里。
把银牌艺术唱响。不见。